民众党总统参选人柯文哲日前在党庆之后连续四天没有公开行程，当时柯P回复他是去找慈济的证严法师，但如今却被爆料柯文哲到嘉义东石乡吃了一摊平安宴，而邀宴的主人就是嘉义区渔会荣誉理事长林水树。时代力量立委邱显植爆料说，林水树过去是职棒迁赌案幕后要角，更被称为纵贯线的黑道教父，批评柯文哲以黑养白。而柯P竞办发言人陈志汉则澄清，那是公开场合，更要求邱显植指控要拿出证据。但是我是林局在，关于那个捷运重置基金跟那个教育基金，台北市政府跟他借钱，去还利率比较高的。亲自录影片回应绿营批评，当市长任内挪用教育和捷运重置基金。柯文哲重炮再轰，为了政治操作成为诈骗集团一员，但日前民众党党庆后神隐四天，却被爆料和黑道见面，让时代力量立委邱显植再开炮。民众党学习国民两党以黑养蓝嘛，到以黑养绿嘛，现在到以黑养白嘛。柯P和嘉义海鲜大佬林水树见面照片曝光，邱显植直指林水树有杀人未遂、赌博等前科，更说他就是当年重创台湾职棒的迁赌案幕后要角，不但是泛蓝阵营嘉义海鲜金主，更被称为纵贯线黑道教父。这个是会摧毁台湾的基层棒球的运动，政治人物不要再跟这些人勾肩搭背。现在的慈济正言上人，要把他算作牛鬼蛇神了。日前才被民进党议员大酸，神隐期间去见牛鬼蛇神。11号，柯文哲才说见的是慈济正言法师，如今和林水树同框画面流出，民众党再驳斥。不管是时代力量邱显植委员，或者是他们的主席，到了一个公开场合，到一个地方的拜会，只要看到他们看到特定的人士，他就会立刻转身离开。还有指控人一定要提出证据，所谓的私相授受内容是什么，也请他具体的拿出来说明。就怕白色力量再被染黑，柯P竞办高分被回呛，慎防伤到柯文哲选情。接着我讲林敏洲台北报导。